关系，这不是有你帮我压着腿吗？再做几个也没关系。99，就快了。100，没什么事，就是刚才腿疼了一下。不用看了，真的没事。哎，你怎么直接掀开了？好吧，其实应该是肌肉拉伤了。我包里有拉伤喷雾，你帮我喷下就好。没什么要注意的，你放心大胆的来吧。凉凉的，很舒服。现在好一点了。你看，真没多严重，对吧？什么？我没有经常受伤了，只是运动的时候习惯背着。真的？不信你仔细看看。瞧，我就说没问题吧。好了，把喷雾收起来吧。多亏了你，现在感觉好多了。看来锻炼要做好热身才行。那我们这就回家吧。你看，我能自己走路的。果然还是有点痛啊。好好，知道了，我们先去医院检查。当然了，我全都听你的。这里再加点细节吧，会更好看。哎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啊，没有不欢迎，我是在做东西。这个，哦，没什么，是我自己随便坐着玩的。哎，别闹了，现在真的不能给你看，还没做完呢。别闹，痒！花生，你怎么也？快还我！哦，不用帮忙，我自己抓就行。他在沙发上，我来。小心！我看看，撞疼你了吗？没事就好，还好是在沙发上。都是花生这家伙，也不知道东西被他带到哪儿去了。这是，原来掉在这里了，我看看。还好没摔坏。不是有意瞒你的，这个小夜灯还没做好呢，本来想给你个惊喜，没想到。你很开心。真的吗？没错，这个光线很柔和，晚上用也不会刺激眼睛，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。没问题，等做完了我马上就给你送过去。我们一言为定。